如果你偶遇一只超凶的小猫，你会管它吗？发现有人靠近小猫，张牙舞爪，凶巴巴的，一副拒人于千里之外的模样。不过近距离观察这只小猫，它长得好漂亮，雪白的爪子再配上又长又白的胡须，模样跟小老头一个样，双眼之间还有个小白点。不过就是这脾气，属实有点大。看着小猫也就不到2个月的样子，也不知道它的妈妈跑哪里去了。于是小哥拿出一张纸巾，试图将小猫从洞里拉出来。被拉出来的小猫表现得非常不情愿，也不知道它之前到底经历了什么，为何会如此惧怕人类。小猫被吓得在原地一动都不敢动，龇牙咧嘴，一直在咕咕咕叫个不停。有时真想不通，为什么这么漂亮的小猫会过上流浪的生活呀？觉得小猫漂亮的扣999。尽管小哥表现得非常友善，但小猫还是一副非常警惕的样子。小猫不知道的是，小哥已经被它迷人的外表所征服了。路上偶遇一只这么漂亮的小猫，怎能这么轻易放过？必须要绑它回家。突然旁边又跑来一只大猫，本就警惕的小猫又被吓得一激灵。这小家伙还真的谁都不信啊！真不知道它是怎么活到现在的。猜测小猫应该是饿了，于是小哥回家拿来了些食物准备给它吃。可能是因为它从来没有吃过这样的食物，感觉很陌生。放在眼前的食物，小猫依然无动于衷，哪怕把食物送到它嘴边也不管用。这是我见过性子最野的小猫了，可能正因为它的警惕，才导致它能安全地活到现在吧。此时小猫居然又躲回了洞里，小哥第2次将小猫拉了出来，这次他牢牢地抓住纸巾，硬是不肯撒手，2只眼睛就死死盯着小哥不放。我说咋就不能屈服一下吗？服软一次，说不定好日子就来了呢。经历了1个小时的斗智斗勇，小哥和小猫的关系依然没有得到缓和，看得我都不由开始着急起来。要不直接来硬的吧，直接拿麻袋套上，先绑回家里再说。如果是你，会喜欢一只这么凶的小猫咪吗？虽然它的脾气可不是一丁点大。又过了几分钟后，小猫被小哥驱赶到一个更空旷的地方，看你现在还往哪里躲。最后小哥成功把它逼到了墙角，终于成功的逮着了它。好了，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了，点赞加关注，下期更精彩，拜拜。